可以改变，但是中国这个概念是不变的。中国这两个字对我们中华民族、对中国历史起的作用可以说是无可替代的。B 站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复旦大学的葛剑雄。我相信我们早就认识了，不少朋友我知道以前听过我的讲座，看过我的视频，或者我们还有这个讨论交谈的机会，我知道有的就是我的学生，我的朋友。但是专门为哔哩哔哩制作这样的讲历史节目，我还是第一次。那么这一次呢，我制作的节目是葛剑雄讲中国史，那么讲历史节目已经不少，我这个讲的呢不是通史，我也没有这个能力从头讲到尾各方面都讲，我想你们也未必有这个兴趣。我讲的呢就是历史的片段，那这些片段呢有的是很大的事儿，比如说我们中国这个名称怎么来的，我认为这个对我们每个中国人都应该知道，这很大的事。有些呢不一定是什么大事，但是我觉得大家以前呢没有充分的注意。还有的呢大家很熟悉，但是可能没有理解它背后的意义，或者大家有完全不同的评价，对吧？比如我们讲历史经常碰到问题，个人的品质道德跟历史究竟是什么关系？我们讲两个人物，项羽刘邦，你如果比较的话，可能项羽什么地方都比刘邦强，出身、本人的品行、本人的武力，还有呢本人做事情的道德规范都比刘邦强，但是为什么刘邦最后获胜了呢？又比如说他们最后打了个平手，刘邦还比他下风，那么这样呢大家签订了条约，楚河汉界嘛，就以此为界，鸿沟划分这个界限，项羽老老实实退兵了，是刘邦呢在他谋士的策划下面马上撕毁协议。那你说这个从道德上判断，那刘邦完全不守规矩，不遵守协议。但是我们想想看，要是当时双方都遵守这个协议，也许就没有以后统一的中国啦，对吧？那么就算他们都遵守了，能保证他们的后代他们的部下都遵守吗？那么实际上就是中国会陷于无休止的战乱，甚至会造成更大的分裂，所以我们想想看，这个对历史到底是个人的道德品质起作用，还是他顺应历史潮流做的决定做的事更重要？历史尽管已经是过去的事，但它必然影响到今天和未来。其他世界上的重大的文明都衰落了，不存在了，唯有中华文明从5000多年前产生以后一直没有中断。所以呢，我希望大家跟我一起，我们在走入历史上一些细节一些角落，从这里面呢来通过它看到历史的全景，我希望大家喜欢这个节目，也希望大家在这个过程中间有机会
跟我们互动，谢谢。